倩倩把受伤的手掌递给奶爸看，才知道她有多信赖饲养员。16年，大熊猫倩倩被放归野化训练场，奶爸亲手为她戴上项圈，将她送到保护区。刚开始，她倒挂在树上够竹子吃，对外面的一切都充满好奇。但在真正放归野外的3个月后，倩倩的定位项圈发出警报，显示她已经24小时没有移动了。工作人员顾不上下雨，在茂密的丛林里奔波了2天2夜，才终于找到她。受到惊吓的倩倩躲在树上，直到第2天早上看见自己最喜欢的蜂蜜水，她才敢从树上下来。检查后发现，倩倩的手掌已经被咬伤到发炎。她把手掌放到奶爸手上，好像在诉说着自己的委屈。奶爸心疼地看着倩倩，把自己的雨衣盖在她身上，带回了基地治疗。痊愈后的倩倩在奶爸的鼓励下，再次走向了大自然。而这次她成功适应了野外，不仅建立了幸福的家庭，也拥有了属于自己的领地。她终于实现了真正的独立与自由。